第42届万人勇度日前盛大登场，来自全台以及全世界各地22000多位的好手齐聚一堂迎接这场运动赛事。现场许淑华、县议员简清祥、林芳宇也到场共享盛举，其中高龄74岁的前总统马英九也第11度挑战勇度成功，并指出还要继续挑战。今天是我们第42届日月潭万人勇度的活动，总共有22606位的选手一起下水，那总共来自全国38个国家，最特别的我们还有身障的勇士们，总共179位，所以呢也每一年呢都缔造了更多的这个好的一个成绩，同时也为我们地方呢带来更多的一个人潮。那今年呢，很多的媒体都会聚焦在马总统，因为马总统今年是第11年来参加日月潭勇度活动了。那因为我们日月潭的最高年龄的限制啊是75岁，就不能够再买保险了。所以呢，这是很多媒体说这是马总统的最后一游。那刚才跟总统吃饭的时候，他其实他很希望说能够继续的来参加，因为这对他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活动。而万人勇度将近3.3公里，前来挑战的勇客也表示，事前就有进行相关的训练。万人勇度也是人生中必须完成的清单之一，未来也会带更多朋友前来体验。我们团队事前有去一起去练习两次，我们去泳池练习两次。我们练习的时候只有一个小时，然后配合这个预练浮标。然后私底下我们个人也有就是各自练习，因为我们是今天一起集合。人生一定要来勇度一次日月潭，超酷的经验。对，然后找朋友一起，然后就感觉比较不害怕。对，我们这一次先自己来试试，明年要下一次要带外国的朋友一起来玩。有很多有，我们是香港人，对，香港的，然后加拿大跟美国都有朋友。万人勇度已经是南投县的运动盛事，每年也吸引许多人潮前来挑战，更为地方观光带来新商机。对此，县议员简千强与陈淑慧议员也强调，相当感谢主办单位的用心，也欢迎喜爱游泳的民众明年提早报名。今天很开心哦，我又来到我们一年一度的万人勇度，听说今年已经是第42届了，几乎是跟我的年纪是一样的哦。那很开心，今天又来到我们万人勇度，这是我第二次来哦。那其实万人勇度一直对南投来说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个活动。人家说三件事情在台湾人一定要做，第二个就是勇度，然后还有爬玉山，最后还要环岛哦。那有其中有两件事情都跟南投有关，那当然呢，身为南投人非常的骄傲哦。那也期待今天哦，不论是我们的所有的勇士们，或者是说工作人员，今天都能够很非常的顺利，非常健康。这次设定什么目标啊？太好了！我去年跟马总统一起啊，就是2小时45分钟，希望今天看能不能做快一点呢、啊。相信呢，来参与的哦，所有选手可以感受到我们南投县政府在许淑华县长所规划的这场勇度的这个过程当中，它的质感应该是会越来越进步的，让所有的选手都能够感觉到有舒适感。在比赛结束之后，他们一定会说明年还要再来。日月潭万人勇度已成为国际知名赛事，更有民众直呼是人生中必须完成的三件事之一。主办单位也强调，希望透过勇度活动，一方面能够让选手挑战自我，另一方面也可以推广运动，并达到行销南投的目的。记者邱品义于池采访报道。